众所周知，印度最近一直在喊要在短时间内超越中国，只不过印度国内稍微有点见识的人都不觉得目的能成功。目前，印度占据全球制造业3%，而中国占据30%，两者之间天差地别。虽然印度方面预测自己的全球制造业占比到了明年将会翻1倍，就算他们说的是真的那实现占比翻倍也不过是6%印度想要发展，目前有3大因素制约了他们。第一个因素呢，就是印度的电力供应不够稳定。虽然 NASA 的卫星图上显示印度的电力供应要比中国强，但他们的图是调过颜色、P 过饱和度的。事实上，印度的基础供应电力非常之不稳定，能做到1天不断电已经是湿婆保佑了，更别提印度糟糕的交通环境和其他的基础设施建设，在这里建工厂，光是基础设施你就得花一大笔钱。第二个因素则是印度的人力成本太高。可能很多人觉得印度人力价格很便宜怎么就人力成本高了呀？但是兄弟，印度只是工人工资便宜除此之外还有一大堆隐性成本呢。比如说，印度工人喜欢在生产线上偷东西，印度工人上班摸鱼，工作效率低下，印度工人受教育水平低，无法操作较为复杂的生产机器，印度工人不重视品控，生产出来的东西都是废品，这些可都是成本，叠加起来不仅给低工资抹平了，甚至还有可能赔本。第三个因素是糟糕的投资环境，那这件事情都不用中国说，毕竟现在就连美国都不想跳这个大坑了。糟糕的投资环境可以分成2部分，第一部分呢是印度政府本身就有坑害外国投资者的政策，正所谓印度挣钱是印度花，你1分别想带回家。印度政府为了坑害那些来印度投资的企业，往往会给你当场制定新的法律，倒也没别的目的，就为了找一个罚款的由头。第二个部分则是印度糟糕的生产监管，印度工人生产效率低下，喜欢盗窃也就算了，印度的工厂和企业管理者也这样，而且他们对质量毫不关心，属于是典型的上梁不正下梁歪。有一说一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印度制造业能占全球制造业3%到6%，恐怕绝大多数的市场都是印度自己的本土市场，毕竟也就印度人才敢用印度工厂生产的东西。想要扩大印度的生产，需要有人愿意投资，而最近谁有人愿意投资印度呢？美国跳坑了，因为政治和经济双重原因不带印度玩了。东南亚除了菲律宾和美国跑了，其他都跟中国一带一路了。欧洲开玩笑，自从上次苹果手机出现大量不合格品之后，欧洲也不带印度玩了，剩下的就是非洲了。非洲是个比较大的投资市场，可以容纳大量海外投资印度呢也非常眼馋非洲市场。然而最近中非合作论坛，那非洲领导人的专机是一架又一架的往中国飞，说句不好听的，这片市场已经快被中国预定了。总的来说吧，印度想要实现短时间内超越中国的梦想，那恐怕你真的只能在梦里完成了。